有吗？没有。没有，有这样有哈？有。有了，好好好好好。啊，下一个，各位辛苦啦。早上讲到这边除料，那接下来就从这边长东西啦。这样知道了哈。什么画9.5啦，然后什么深度21度的那个。好，那我们有时候画图的确也是这样，不是为了教学啊。我们在尤其是里面的东西，我们也是像这样剖面哈。那我们在这面直接画圆什么什么什么9.5啊，再来深度切等角式确认一下，20哈，20好，那1度这样的哈，所以沙利沃这个在填料过程有送拔模角，好用哈。所以以前我在上课说同学我们就选这个有拔模角什么的，也就知道干嘛。然后我就跟他们讲，我说你们常用的话，你就可以体会了。这不是废话吗？常用当然体会啊。所以我们就会讲一些那个案例啦，给同学体会一下。哎呀，这个我可能有修改到啦，所以我这个就变这样了。好，那如果你有遇到这种情形那我们来看怎么改啊。它会变咖啡色的，我切等角是这样看这样当然看不出来，我们切成这样还是看不出来啊。限制我们看它讯息，无法找到面或平面。好，确定，不要管它。他说，好，一样的讯息哈。那现在他的问题是指这个草图啦。那如果遇到多图是这个编辑草图平面遗失了嘛？对，找没有啊？重点一次。我们的基准面呢？基准面在这嘛？好，这边这样就好了。刚刚为什么啊？刚刚为什么？对吧？应该是上面。那个是下面的是吧？我以为是上面的啊。这个是最上面的这里的这样啊，要涂彩是这里啊。我也是这个十字嘞，无法找到面啊。那个十字也对。十字那个面。这个，我还没讲到这吗？现在讲中宫柱啊，现在是讲这个除料嘛，这讲完了嘛？好，那我们在这面画圆6，这你应该不想看的。它的深度15，这我们也只好给15啦。为什么？因为看起来好像是在这面上啊，可是人家这样，人家有那参数，我们就也知道听话。然后这个拔模角就这样吧，然后再来下面这个，那它的尺寸呢？这我们也讲过了所以你只能在这个面也没办法啦，在这里画3，在尺寸标注3，然后切等角是伸长另外一侧。应该不是那个面。不是啊？在哪里啊？几乎是挖，不是往下。6的下面不过你们很认真老师不能混没有，我们一看就知道有错。想混过去不行对，我该做什么呢？有时候我们太快了。老师原本选错面嘛然后在这里编辑草图平面就可以换面，换成这。删掉重做不是技术嘛？就到后面慢慢就教你们怎么解然后再伸长除料这个什么另外一侧然后什么完全贯成型是下一面好了，这样，然后再又有拔模角了，外张那为什么这样看得出来呢？对，同学厉害，那个我们想法越来越接近了，一致了，
就因为它长度比较长。好，那再来定位，这跟倒角就一起了啊，这我们刚刚有讲过。好，那我们就在这面这样，矩形。它的尺寸在左边，那老师就画左边了。中心矩形我加入终点，这样。啊，有啊，老师是这样，冲太快啊！这你们知道的啊，什么5.61嘛。怎么怪怪的啊？看起来，那再来除料，选这，为什么不让我选呢？可以哦。所以手选轮廓还蛮好用的，它会抓轮廓，所以说我们的草图不用画到这样好好的啊，它可以插那个我们这是模型轮廓了啊。3，这样。然后我们当初是倒角就顺便了0.3，那我们输入这不用输入了啊，然后就这样，那另外一边也只好关掉，常常会遇到类似情形的啊，就是我们导到，就是我们做的是过程啊，这个剖面没剖到，没有关掉，或者是你也势必先做一部分，然后剖面恢复以后再做另外一部分，常常是这样啊。然后你看这边是不是没切到？对呀，所以我们要做补正哈。所以在选的时候呢，首选轮廓加这一条，应该这个面啊，这样，这样可以哈。再来热，那我是跟它同一侧，这样，那我们就画直线，那我们就切等角啊，切等角式，然后来再把它切回来剖面，好，那这样就可以知道啊，我刚刚做的是左边，那我们就看这个基准面，前基准面直线，这边画线。那如果说你这样看，因为我们的图面是打横的嘛，那我们会Shift加方向键，老师向上、向右、向下，啊，这样数就比较那个一点啊。好，那很悲情的，我这个是在这边，它这个尺寸是在上面的啊。好，那我就认了，那我就还是从这边开始画，这样。好，那它什么5.5啦，什么好就5.5嘛啊。好，所以我们就标这样5.5。好，那我先尺寸定义了哈，因为我们剖面哈，它不是真实的图源，所以你不能说点跟这条线去做限制条件，没有，好，所以你可以转一下，这样，好，就是点跟后面这个，圆嘛哈，因为投影它会变成线嘛，好，这个是投影式的限制条件，好，那我把限制条件打开了啊，这个重合是合理的，这个是投影式的。那这个怎么办呢？啊，那你说，这边又不能选啊，他不让你选啊。好，那这个好像又无法两全其美，对不对？怎么办？虚线啊？显示隐藏线啊？这我没听过对，剖面关掉，因为我想说你们有没有别招啊？我也只能这样子啦，剖面关掉，对不对？显示隐藏线，啊，不要太乱，太乱，同学会那个，好像选不到先转正。哦，那个正式语啊，选不到老师，我怎么试都不行啊！选项
对，显示选择隐藏线之选取，可在线架构，现在你就看得懂了吧？我们显示状态有图彩、带边线图彩、线架构、显示隐藏线，线架构显示隐藏线选取是这里。那老师那么麻烦，全部勾就好了嘛？对啊，理论上是这样啊，但是你全勾会造成什么缺点呢？你的游标会常常会这些全部都选到会很痛苦，尤其是组合键，因为组合键我们在设计的时候会想用穿透性选法嘛，像我们这个就是穿透性选法，现在只有一个 part one 哦。假设你组合键是10个零件，哇，那你的过滤死掉啊，然后这个就很野啊。组合键更常用剖面，所以甚至你要做快速键的，那剖面会用到更细，不会只有我们这单刀剖，你甚至会多刀剖。好，那我不多讲哈，就是像这样，很好哈，同学不错，你们的悟性非常高啊。啊，老师还是不出定义呢，好，这边这样会晃，对不对？啊，我还有尺寸的。15啊，好，不错，我都忘掉了。好了，偷懒一下，这样看啊，再还有一个15嘛，那因为它是对称式标注嘛，所以我们先切回这样，然后在下面有圆，这个我可以参考吗？很想偷懒参考一下，L 的 C 尺寸标注。就这个点，这有时候不好看15这样，切等角是这样，确定这样像这条线剖面的过程也是可以画，没关系啦。我刚刚应该要剖面来标这个比较理想一点啊。好，那厚度呢 1.5，是两侧。然后反转材料边材料边，这样这边就有翅膀了。哎呦，好了，算了，画了就画了。然后再来倒角，那我还是要把它关掉，然后再不是关掉切另外一侧这样。看得到吗？看不到，看不到，这样。这样，差不多了。这样有没有？老师是切3大基准面其中一个，所以到时候你就自己去找这样就比较好看一点，不然那个太里面了然后0.5，我有没有录影啊？有上次就没录到，我才有再录一次。这样。那老师这全周，这没有这是让同学你自己研究的啦。然后再来复制排列老师先收一下。有时候这是临时性的这样是不是这样看不出来？因为我说过这个手法很常用，像比如这个垂直非重叠显示嘛。那这个画面有没有？你看老师，其实我这画面很长我下面没有到顶到底所以我缩小一点，这个才就是到底，会看到这3个标签嘛。我刚刚是已经超出萤幕外了，这样有时候我们也会这样，因为我为了要省掉这一行甚至这个状态列我们也省掉，省掉，你看下面那个，那我们会把它拉开。那我要如何拉这更开呢？就要多萤幕。我们用多萤幕呢，把这个画面，我现在模拟了我模拟是一下给你看譬如说我这个旁边是我另外一个萤幕，我把这移出去，然后在另外一个萤幕呢，我这样把它拉大，那这下面这些我就不太看了，然后甚至这个我可以这样移上来，有没有？很讨厌好，复制排列吧。这4个一起选 ，Shift 键压着选第一跟最后，它是连续选择。环状复制排列已经选好了，
这个旋转轴我乱选的啦啊，钟老师偷懒了啊，这样子给它做完啦，然后再来最后的就论事嘛啊，它这里面这边好，那我们就用全周的方式，因为这边有外形已经做到了嘛，我们可以选面，你就不用选这样但你要变成选2条线，它自己去抓。然后我们这样看，它这边应该是有啦，这边哈，啊，选面也可以啊，选面哦，选面最好。因为这上面它是会包含这有没有？这边所以我们就选这个面，圆柱面啊。啊，这会有这种现象哦。你看我原本是选这面，你看就好像选到别地方了。我说游标在这哦，然后就显示卡的原因占最大宗啊。啊，如果你有遇到这种现象，把它剖面关掉吧。好，那我们剖面我们不要这样剖，比如说我这样剖一半，这样子。其实就可以，来，因为这样就代表整个圆柱被选到嘛。这样啦，该我那剖的不好，剖的不好，就造成同学的困扰了啊。有吗？啊，就如同我们的投影这样。好，先到这里啊。啊。我这没导到啊，啊，这我自己导吧，啊，还你们啦。好，不错。